好，主席，谢谢哈。是请我们次长，邱博次长，还有公路总局许局长。委员好。市长早哈。委员早。现在那个汽车运输业管理规则19-19-2条了哈。我那个没有给我抛出来。这里面哈，营业大客车派任驾驶人驾驶车辆营业的时候，除应符合劳动基准法等相关法令关于工作时间的规定以外呢，其调派驾驶勤务应符合下列的规定哈。第一，每日最多驾车时间不得超过10小时。第二个是连续驾车4小时，至少应有30分钟休息。休息时间如采分次实施的，每次应不得超过15分钟哈。但因为工作具连续性或交通拥塞者，得另行调配休息时间，其最多连续驾车时间不得超过6小时，且休息需一次休满45分钟。第三个是连续两个工作日之间应有连续10小时以上休息时间，但是因为排班需要，得调整为连续8小时以上，一周以20为限，并不得连续为之。请问次长，您是公路局的老局长哈，许局长，你们觉得这个有自爱难行的地方吗？我跟委员报告，这样的一个规定其实是跟业者也好，大家讨论很多次以后的结果。那另外，其实他这还要符合劳动基准法的相关规定。那在订定这个的时候呢，其实也参酌了国外很多相关的规定，所以这里头才会有相关的但数的规定，排除考量业者实际上他开车的长度会不是，我要你说明等等的有没有自爱难行的地方。当然现在这些大客车业者执行的状况都很好吗？因为这是一个有没有办不到的事情。唯一他们比较困难的是说，有些时候当然，因为具有连续性或交通拥塞的时候，它会有超过相关的一个工时的规定啊。那这一部分呢，我们也有相关的这个应该是各监理机关也有相关的跟他们有相关的一个讨论，可以来做相关的一个例外的一个处理，是。所以应该不是，我是讲有没有自爱难行那。那如果超过规定的话，是不是要开罚单？委员刚才特别有提到，因为这里头法条的规定是这样没有错，但是如果有天灾或相关不可抗力的因素的时候，我不是讲天灾，我们可以另外来处。我不讲天灾，我说比如说塞车了哈。是，就是像类似像不可抗力嘛，不可抗力的情况下。好，市长，我请问你哈，你在公路总局待很久了嘛哈？19-2条规定，这个法条订定多久了？这个我告诉你，订了20-30年了，更早，20-30年的那时候高速公路啊，我跟你讲啊，从台北到高雄4个小时就到了，现在8个小时、10个小时到得了吗？到不了嘛，到不了，那你这样的一个东西，你为什么不去改？为什么不修正？本席在那边提了很多次了，我想在过去8年的任期里面，我不止提了3次以上，但是你们都没有去做修改。我建议你们要正视这样的一个问题嘛，你们都不管。早上许志杰委员也提了，说用大客车的专用道，怎么可能啊？现在国一国三，你能够比较国五吗？是不是？国五那个地方路面很宽敞啊，没有这个问题啊。你不可能做得到嘛，你不可能在国一跟国三你去做这个大客车专用道。你上面又什么3人的什么驾驶，啊？高承载的高承载再加上这个专用道，那小客车都不要走了，啊，剩下脚踏这个摩托车一走好了，这怎么可能呢？我觉得公路总局啊，针对汽车运输业者的管理规则19-2条，你们要加速啊！加速去检讨嘛，你们跟业者不是沟通一次两次，那业者屡次向
我们院里面的委员来澄清。哎，我们也不甘其扰啊，你懂了没有？我们也不甘其扰，但你们问题又不是解决，你们只能讲说，哎呀，我们视状况，这罚单少开一点，谁叫你少开罚单了、啊？你制度面是这个样子，该处罚怎么处罚，人家怎么处罚嘛，对不对？市长。我想委员特别提到的安全还是很重要了，这是 一件事、一定的是、所以而且运输安全这是第一、对对对，所以我们会在安全你现在从台北到高雄、你八个小时达不到嘛、那里面驾驶人怎么办？在中途、委员这里是讲是连续驾车了，所以其实他很多的这个车辆他会在中途会有一个停休息的时间呐。早上徐委员讲了，整个到新竹路段或者哪里路段堵车塞车，对，跑了五个钟头才到台中，那个是是不是有这种 case？ 但是那个东西是刚才特别讲，这是法条之外的一般的通则，行政程序法上本来就有不是抗力的处理。市长还有许局长，但是委员特别提到，就是法就这个规则20年的法令要去检讨的部分，我来不合时宜了，好不好？是，我们我提了很多次了，你们再不检讨，再来检讨，你要我下一任再来咨询你吗？我想应该是不需要了。我现在年龄很大了，不晓得活多久哈。不会了，我们会尽可能。拜托你们动作快一点。尽可能跟这个相关的业者大家来讨论。业者为什么会叫呢？一定不平则鸣嘛。他既然有声音，不是一家我们全国有几家？三家、四家吧。那四家通通都有声音啊，都有声音，还要看你们脸色说，这个月开5张了，下个月开10张了。不会了，该开100张你就开100张给他。不会了，他们不会这样开法。最主要是我跟委员特别提到。工时的这个相关驾驶工时，这个对业者来讲，你不要讲这个了。你要我去查你吗？我去查你公路总局的话，你这些公务员你怎么办？你们依法行政你怎么办？这个没有私人的问题，没有感情的问题，法令就是法令嘛。是，你这法令行不通你就改嘛，对不对？你立法院就搞这个事啊，好不好？好，我想我责请他们来。那个许局长，拜托了，你刚刚上任应该有点魄力，你回答我来。跟我们报告哈，目前当然法令是这样规定，我们一定要遵守了哈。那目前我们的做法是，第一个从排班的部分要求业者在排班的时候要避开这样的可能的拥塞的状况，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如果说他真的有拥塞的状况产生的时候，那他下一班的排班这个部分司机要去特别注意，这个部分我们也要求了哈。但是当然这个部分的修订是不是一定受罚？目前都是按照劳基法的规定来办哈，那是不是委员的建议我们可不可以再去做得更好？这个部分我们会再检讨。这个法那个法这个法那个法把人家绑得死死的，对不对？你绑得死死，人家无路可走嘛，是不是？你像那个去花莲塞车，礼拜六塞车。昨天我们几个朋友还在聊，为什么公务员不能调整？礼拜四、礼拜五也可以放假、把礼拜四、礼拜五当成礼拜六、礼拜天，就不会那么堵。问题还有孩子们的问题啊，还有家庭的问题。这里面的弹性没办法那么周延了哈。是，委员的建议我们会来。好，局长你请回好不好？剩下一点时间，我想问一下。侯同的一次这个事故这一个铁路驾驶，你们给他什么样的奖励？我很好奇你搞不好给他嘉奖一下，或者发2000块奖金给他，可能就了了这也是奖励有没有什么奖励？我跟委员报告，现在因为还在抢修的过程中了哈，那只是表达就说对他的嘉许等等的，那事后会来做相关的一个。那你们电视报道奖励？那假新闻吗？所以给他奖励啊。会给他奖励，奖励奖励中了，中了奖励吧？正在奖励研议中了，研议中哦。是。还有猴头沿线呢。我昨天晚上看了一个日本人大概回去看他出生的地方因为日本在二战之前有没有，他把台湾列为是日本的一个外岛是他们国土最北边的国土所以他们日本人在那边开垦，那时候也是这个苏花公路沿着那边走到苏澳这边来，走路经常通商，所以你们这个猴头路段这一条线还有17处，你们列为很危险的地段，你们要常常跟巡山员一样，沿路要检查过去不是等事故发生你们常常每个月或是
一段时间呢、啊，要常常去检查有没有摊方的状况，因为那个地方确实那个落实啊非常严重哈、哦。是委员，这也他们会有依照这个巡检的相关规定啊，来做定期的检测，依照不同 A、B、C、D 等级来做不同的检测。说真的，我蛮替铁路局讲话的、啊，在里面的员工啊，真的一点士气都没有。我想去年前几年我都咨询过这个问题，财务亏损那么严重，他没有高铁那么幸运啊。高铁十里面还可以，哎，还过来。现在你看看，走路还威风凛凛，哎，是不是？铁路啊，都是老气，都是老态啊。不会啦，我想台铁的员工每个士气都很高昂的啦。你一而再再而三的，前几天记者找我要去做专访啊，说台铁又出事了，你要不要讲两句话、啊？我都不想去漏他们的气，真的。谢谢，谢谢。我对公务员只有鼓励。谢谢委员。好不好？我想这个台铁的这个司机啊、哦，你们要从重，至少记大功一次。啊、哦，你发点奖金给人家嘛，快过年了，对不对？啊，你不管他运气也好，起码他也特别注意的这件事情，也救了很多的人命。整体考量，来从优。好吧，那谢谢次长，好吧，谢谢局长，谢谢委员，谢谢。好，谢谢主席，谢谢陈委员。